中国我所采取方。尴尬人而尴尬人所尴尬时历历在目，我知道我不属于群众，然而青春年少时好似一条发情的猫狗，十八九岁时班上前后桌的女同学都受到过我的情绪，我不知道我是否有固定的审美观，我不知道他们之间是否巡游穿越，已与汲取去的习作已遭到退稿的命运，天生我才必有用，多情应笑我，有多少嘲笑讥讽与我才默默。昏暗不惧，受苦则心诚，何况不过是手烟的花儿几朵。记得还在读小学时，喜欢一个叫黄双的黄毛丫头，双与双我不能确定，仅当着她外婆的面扔去情绪一封，散落在地，然后撒腿跑走。尴尬的小东西终其一生都是一个尴尬的小人物，尴尬是因为我们陷于进退失据的取景。